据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办公室介绍，神舟18号载人飞船计划近日择机实施发射，船舰组合体已转运至发射区。发射任务前夕，中新社记者特邀此次任务标识设计者曹奥东分享标识背后蕴含的设计理念和诞生过程。最基础的一个就是理念，就是要科技，要现代，然后辅助的那个设计理念就是要荣誉感大气，有那个国家的那种感觉。因为那个原来的神舟系列都是以红色为主题，然后就是现在就选择了中国红，最主要的图案就是空间站，就是这个十八号那个对接的是镜像对接，下面怎么上去对接，所以这个空间站这设计的时候，我采取的这个仰视的一个透视感，就感觉就是很宏大的感觉。黄色的那个外框，就是这个外框呢，主要是要表现这个标志的主体，就是它。但是呢，主体之外，我们有个那个空间站的结构也必须是那个要展示出来，要不然就是不完整。所以就是拿那个黄色来框一下，要不然那个表达不出来它的重要性和就是它是一个主体。这个18就是最初的设计稿是去用那个飞天的飘带去体现的。自古以来就有一个飞天梦，就是现代，就是中国的航天员就是现代的飞天，实现了那个古代的人的想象，就是实现了我们中华人民的那个伟大的那个飞天梦的一种圆梦吧。所以就是最初的那个想法就是融合了那个飘带飞天的那个元素，最后变得就是比较科技一些。后面的星星是相对应的，有18颗，按那个18次任务就18颗，就一次一颗，就也代表了我们每次的任务。曹奥东介绍，在设计初期，他曾对国内历次载人航天任务标识以及国外相关航天任务标识与设计案例进行了深入研究。2023年8月底就是公布的信息，我就那个从网上获知的，然后时间比较紧，我们就着手就是收集资料，收集了10来天资料吧，中国的那个载人航天的那些知识，还有国外的一些之前的那些案例吧，就去分析和那个研究，收集一些资料以后，就是在应该是十多天以后吧，就开始设计了，就反复可能无数版吧，大的那个变动可能就是5、6次，小的就无数次吧，就基本上到那个交稿的前一天都在改。因为咱们那个给航天设计东西就必须是严谨的，必须是一丝不苟的，就不能有错。为设计出更好的作品，曹奥东曾探索过3种风格的初稿，分别为荣誉庄重、科技现代和国风大气。一般那个做设计的话，就是会有不同的方向，就是可以去那个把那个思维打开，一个就是扩散性，还有一个就是在提案的时候可能有不同的方案、不同的方向去那个提案这些作品，所以就是做了3个那个方案。初稿设计完成后，曹奥东经过对比与反复推敲，认定了从科技现代设计方向继续调整完善方案。他表示，在设计过程中有一种庄严荣誉感油然而生，比以往设计要更严谨，不能随意想象，要有依据。难点就是那个空间站的结构，空间站的那个组成和那个18号是如何对接的，是飞上去的时候是当时那个状态是什么样的。因为有时候就是我们的资料不是一手资料，就是一种猜测，设计这个是比较严谨的，就所以就是这个就是比较难点比较最大的一点。